可能穆家就是他所谓的执念。他的执念你可以不用理会。确实每个人都有执念，我也有。我家在南阳，我姓黎不姓穆，冠夫姓之后我更不可能姓穆。带着穆家过来是想让爸说出一切。当然我总得知道以后要面临的是什么。拥有23座矿产持有书的穆家都没有全身而退，谁又能保证我会成功？我确实同意去调查真相，求个明白，这个过程肯定也不容易。至于夺回穆家的东西，属于莫爵的那一份，我一定给他拿回来。其他的，我不需要。活着的人，比什么复仇报仇更重要。不久，他们回了庄园。黎啸刚下车，莫爵就迈着小碎步挪了过来。他偷觑着商誉的背影，揪着黎啸的衣摆就往旁边拽。没一会儿，两人来到喷泉池边。怎么了？那些矿产是不是很值钱？你缺钱？莫爵瞥他一眼，也不多说，双手插进裤袋又往外一掏，白色的内衬在裤兜两侧迎风飞舞。明白了，兜里一分钱都没有。你想拿回穆家的东西？我听你的。其实也不一定全都要抢回来吧，抢来抢去的多麻烦。老板以前跟我说过，命里时有时无。黎啸觉得那句话应该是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那你问矿产是想做什么？我就想着反正是咱家的东西，我去弄几筐回来也不过分吧。他想看看究竟有多值钱，一克就能卖10000，他偷个10筐8筐的肯定能发财。你缺钱我给你，别忘了你答应过我什么。没忘没忘，不偷就不偷嘛。储藏室里的话，有喜欢的可以去挑衣服。真的？莫爵双眸晶亮，整张脸神采飞扬。黎啸斜睨着他，信步往前走，空气中飘来一句话，省得你成天惦记。洛雨已经告诉他了，储藏室里有6幅画都被莫爵做了标记，不用想都知道他要干什么。黎啸忍不住犯嘀咕，他二哥当初真的只给了莫爵1根法棍？